走不了了，别接孩子了。接孩子肯定要接的。鱼开口了。这种小体型的鱼对于小饵简直是没有任何的抵抗力，看见就会咬。哇，脚边哦，跑了。哇，多遛一会儿，遛一会儿。哇！这个口打得有点慢。来了，一竿一个。没有跟着的，没有跟着。没事，给你送到上游去。今天来就用了一个钩子。狂拔，狂拔打火机。打火机拯救计划，把这里的打火机全都调到上游去，因为它从这边上不去，这是个断流。小换饵一直挂不丢，钩子太软，一挂就拉直，能救起来。现在换一个3克的试一下，这个钩子稍微大一点，4号的，又中鱼。我的饵就大了这么一点点，它就不咬了。再打最后一竿。再不中我就换了，竟然一口没有。喂，中了，大饵更大一点，看看会不会大一些，还是一样大。今天狂拔50条，我们换个地方看看有没有个体稍微大一点的鱼，走快一点。哇，还是打火机，全是打火机。哇，小饵来了，小饵来了，大了吗？哇，好像大一点，大一点，漂亮。我刚刚开始大了。5点09分，钓到6点钟，看还能钓几条，拯救一条是一条。
哇，漂亮！又切了，不钓了。先去把鱼放了。哇，一桶全是鱼。先不钓了，把鱼先放了。这里就挺好的，我们在这里把鱼放了，看有多少条。今天钓了不少。哇，全是打火机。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这个稍微大一点，16、17、18、19，这个也可以，20，这2条就留着回家放油了。